奥万大森林之旅瀑布区赏枫平台部分，趁赏枫季节到来，冲至国内最有名的赏枫据点——奥万大国家森林游乐区。车子于下午3点左右抵达游客服务中心，于办妥入住手续，即至离园区大门不远脑寮溪桥羊水站清水区。你从棋盘步道前去探访瀑布区和赏枫平台，时间在下午4点多。于是先选走有着灰瀑和酸瀑景观的瀑布区，指标显示从清水区至瀑布区最高点距离500公尺，时间约需15分钟。只是经实际体验却因整段路都是上坡，走起来有些吃力，觉得时间该不只是15分钟。不过当看到层次分明的酸瀑出现很前时，则马上放弃疲惫。当看到上下3瀑各自奋力倾灌水柱，自旗下倾碧水塘，发出有如双重奏般轰然巨响，不仅顿觉清凉无比，心神也整个松弛开来。续行一小段路，即颇得灰瀑身影，待来到突出溪道之观瀑台，立刻被挂在高处灰瀑之磅礴气势整个吸引。即便现在是枯水期，这灰瀑悠然恪尽职责，自未除高峰山崖飞纵而下，同时蹦出渺渺水雾，这犹如飞龙在天的水瀑，经由钻脊摩擦石壁溪水溅出之水花，在这遮住林中植物光合产生之氧气，两相作用下，进而释出能够安神、有益身心健康、称作空气维他命的负离子，经由实测这灰瀑区空气里，每立方公分负离子含量最高达4.5万个，据知是国内6大森林瀑布中负离子含量第2多的瀑布。回到清水区拍照后发现，时间已是傍晚5点左右，于是把握天光近晚，据称只需15分钟，即到了赏枫平台而去。岂知上这平台竟得一口气爬完，毫无休息等。总共458节木栈梯道，有够吃力，让我喘到差一点岔气。当爬到225节时，还想放弃，只是想到不能半途而废，还是强撑着，终于登上位在最高点的赏枫平台。而这时已是下午5点10分，在秋后山上天色之晦暗，可想而知。此时借着微弱天光，我朝天空对着高高在上、已经泛红的数棵枫香，和一些伴陪他们低矮一点的清风，一直做着环绕拍摄，而因来的时刻实在太晚，在这面积其实不大的平台，竟然被我完全独占，连据说从未出现的猕猴群也都不见踪影，该已躲到山洞休息去了。于是我即在这平台周遭放情欣赏这些往往会长到40公尺以上的落叶大乔木、高大枫香树。在秋末的深山，它们会依次变黄转橘再变红，随后其叶再缤纷掉落地面，让人们看到其呈3瓣心形形貌、充满诗意的红叶，往往会为之陶醉，甚至爱不释手。只是近年天气愈来愈热，要看到满山泛红枫香树已经不容易，所以今晚虽很辛苦才登上这赏枫高台，却赏到既不同特色叶枫，该是个难得经历。回到住宿区，至枫红山庄餐厅，享用过美好晚餐后，于夜色中悠哉散步，享受园区静谧祥和氛围。
奥万大森林之旅第2集：樱花林步道生态池、好汉坡枫林步道、森林公园步道和赏枫平台部分。今日上午9点半左右，从住宿区出发往奥万大吊桥方向前进。先经自然教育中心与目前尚无樱花的樱花林步道，到旁有稻草坪的生态池区域。这时遇到一群跟随领队前进，乖乖听其导览，讲解生存于此区森林和生态池中各品类稀有动植物。这位领队解说生动专业，引人瞩目。我独自在这生态池周遭逛了一些时后，实际体验这里丰富生态，并从其解说牌了解池中和池边植物缝隙中常有10几种蛙类，难怪于接近这池时会听到不同的蛙鸣声。这生态池的另一个亮点是，在每年4至5月萤火虫季节来临时，奥万大赏萤趣活动即会如火如荼展开。这时每当夜幕低垂，就可以欣赏到不同种类的灰金钩漫空飞舞，闪烁着金光，犹如亮晶晶小星星模样。离开生态池，从270公尺长木杖梯道走下，它是总计456阶的好汉坡。这时能以逸待劳欣赏梯道旁清脆的2叶松和5叶松林，还时闻溪水长流声。在好汉坡木杖梯道上往下轻走约10分钟后，来到山脚才发现，原来这里是清水溪汇入万大溪的交汇地带。不久遇美轮美奂清水溪桥，其外观采现代化钢拱桥造型，颇为吸引人。游客至此皆留步多照。过桥后，沿着西边枫林步道续行。由于这条步道系沿溪构建，因此能边走边赏万大溪之重重流水，以及与其河街边岸连接山谷之壮阔景观，还有沿岸之多好看植被。难得的是，在接近森林公园步道入口处前，看到一区已经变色至可说是极致美丽的清风林，但见其叶色泽，有绿有黄有橘，还有醉人的鲜红，色彩之艳丽绝伦，诚然以一个美字表达。尤其在这河街，时有阵风吹来，它们随风缤纷摇曳，在蓝天和艳阳加持之下，令其姿容愈发娇艳出色。于此，我把握机会，及时捕捉到清风、繁风，还有红叶，共舞秋风之珍贵影像，真是幸运。赏过河街美丽枫红后，来到森林公园步道入口处，此后地形开始转为斜坡，一改原先较和缓平面步道，而升级成可燃烧血脂肪的爬坡道。只是园方是有考虑长者体能，中途还设有可供吐纳休息的凉亭，相当体贴。因为从森林公园步道入口至扫描平台虽然只有410公尺，却因前是山坡道，海拔纵深约90公尺。如是在上到赏鸟平台之前，中间若无休憩设施，恐怕会有损老人健康。只要于此稍事休息后，再撑一段等距离，即抵赏鸟平台。于此不仅能赏万大溪景，还望见悬在半空中之奥万大吊桥。奥万大森林之旅第3集：赏鸟平台森林教室。
奥万大吊桥和松林区部分，在宽阔的赏鸟平台上休息一阵子，欣赏风景。尤其在看到万大溪河船中那一大片枫香林区后，急往长达450公尺却没设中继站的坡道走去。由于这一段路程走来实在吃力辛苦，一路上看到有好多上了年纪的人在路边不停喘气。好在过了20几分钟，终于上到森林教室，而奥万大吊桥就建在其上。这森林教室是一片由针状和阔叶树植物混合而成的森林，其上接近吊桥处还有几株高大且正在变色的枫香树，此处林荫浓密，地面却相当平整，因此设有许多可供野餐休息、耕作、团康活动的地方。细赏过森林教室后，踏上跨过万大北溪，衔接森林教室和松林区两端的奥万大吊桥。这一条长180公尺、高度落差约90公尺的吊桥，东西两侧风景壮丽雄伟。从桥上可将万大南北两溪汇流处显进峭壁和山谷，以及攀附在岩壁上高大的奇木异树，与观之令人惊叹。被鬼斧神工凿刻的有人有脚的河道溪和巨石，巨多一览无遗。从这上头还可俯瞰位在松林区下方的枫林区，只是该区在10多年前因遭受数个台风连续摧残，目前仍在封闭中，而无法全去探访长在那儿珍贵的枫香林相。此外，在冬季还能由此看到中央山脉的雪景。而这座以红绿作为主色调的吊桥本身就非常美观突出，加上周边时常出现蓝天白云，其下又有翠绿深谷，以及有着清澈水流的万大溪，不怪会让游客紧挨着吊桥摆 pose 接续拍照，近乎流连忘返。过桥后来到会让人产生遗世独立之感的松林区，这林子不是吊桥另一头，森林教室拥有之混合林相，其内栽种的生树84是5叶松和2叶松，还有一些高大的桑树类。或因这里海拔高又无烟尘，植栽皆长得又高又壮。在这个独立山头，除了可以环绕游逛，还能从不同方向将万大溪南北两溪观察得愈加清楚。而游客一旦来到这里，大多会效法松下同志，分坐在2座凉亭，开始聊起社会事，甚至还有八卦。我则径自在其周边走绕，并尽量捕捉好看镜头。毕竟为登临此处，已花费不少时间和体力，体能出现。入宝山空手回之憾，于返程我还频频回拍奥万大吊桥与其旁崇山峻岭和浩瀚溪水等令人印象深刻奇景。难得的是，在回到北侧桥头时，借着绚丽光影，还让我清楚睹得那几株枫香树美丽动人的变装风采。奥万大森林之旅第4集：赏鸟步道密林探索，枫林步道回程上坡段部分。赏过奥万大吊桥和松林区令人印象深刻美景后，回程赴经赏鸟平台，这时决定舍去原路返回，而改走穿越山林的赏鸟步道。
没想到立刻进入一大片人迹罕至的密林，因为整条路径几乎不见人工铺面，维持得相当原始天然。举目所见尽是高度相差无几的参天巨树，尽管园区有帮他们注记树名，替游客认识这森林里有酸皮叶、青冈叶、樟树、五叶松、二叶松和枫香等，只是对植物门外汉而言，看起来却几乎都是一样。走在这有肉黑森林的赏鸟步道里头，虽触闻不同声音之鸟啼，却始终不见鸟儿踪迹。或因在这中午时分，鸟类不爱活动，都休息去了。这里有个特色，就是悬帆在树干上，足有200多个可帮助山雀科家族繁殖育雏的小巧鸟巢箱，还具监测功能。至于据称常在此间活动的青背山雀、中片鹰、环山雀和茶户鸶等，则都没看见，只是独自一人走在这幽静空渺的林子里，身心灵似被洗涤过一般，顿觉舒适无比。令人惊奇的是，其后这步道竟从清水溪桥旁钻出，这下子整个视野突然开阔起来，而先前不见的人群也都冒出来了。所谓柳暗花明又一村的感觉，原来就是这么一回事。过桥后，接着朝建在万大溪谷边上坡段之枫林步道前进。此时沿路接触到的是蓝天白云和豪阔溪谷的景观，对比于之前走在密林那一种几乎与世隔绝、幽深的出世之感，这里的壮阔无垠，让人整个心胸随之放大至无限，自然萌生豪迈的入世之感。在此虽得走一段长766公尺的上升坡道，却因一路上有断壁山伏地，长在岩壁上和河道旁，苍松绿树还有挺拔枫香作伴，而不觉单调，外加河谷宽广，走来心旷神怡，舒适无比，从而神清气爽。而在接近可通达游客中心那座木栈梯道下方，还遇到一片海拔位置低一些的枫香林。这时借着正午艳阳直透树缝，将这些枫香微变之渐成色泽，凸显得格外美丽。奥万大森林之旅第5集完结篇，木栈梯道游客服务中心，绿野枫红山庄草坪部分均由枫林步道通往。游客服务中心那条长120公尺、计154阶木栈梯道，爬了将近10分钟后，终于来到游客服务中心附近，完成今天早上往返约3个钟头的森林之旅。回到非常热闹的游客中心办公室，绿野山庄、枫红山庄和小木屋区域，以及衬托它们使其景观愈加突出的2大块绿油油大草坪，我和夫人先至游客中心2人，用过具原住民浓厚风味便当作为午餐后，来到游客中心前面广场大草坪上，到书写有奥万大字标大枫叶装置艺术前，跟人群排队留来奥万大赏枫。若错过跟这大枫叶合影，定会留下遗憾。拍过后当然也要将其周边林立大环境一并取摄进入镜头。随后走在从游客中心
连通至绿野、凤凰两山庄步道，来到游客们定会打卡，而且势必会流连忘返的地方。主要是其上有3棵依偎在一起的巨型落羽松，它们不但主干巨大，拔地而起的闪状树冠，看起来起码也有30公尺高，令大草坪和其周遭植栽全都俯首称奇。而最引人瞩目的则是这3棵落羽松，它们彼此好似协调过一般，羽叶变色程度竟不同步，分别呈现出绿中带着金黄、橙橘、酒红以及褐色不同形态渐层色泽，而且紧密贴合，携手齐仰蓝天，并乖乖融入其后连山环抱，让人从任何角度赏望或拍摄都出奇漂亮。尤其在各地落羽松还没有变色时刻，与奥万大能优先得睹，曾幸运地离开最冷的奥万大森林游乐区，下山途中来到一处有小农贩售山蔬野果的山野小平台，特地下车去赏景跟拍照，发现在这12月初，即便不再有规划之森林游乐区，在荒郊野岭依然无处不见美景和新奇。尤其在这平台能看到红芽出蹦的飞寒山樱，令人讶异不已。同时惊觉再过个个把月，梅花和樱花季将陆续来到，届时这山道不是又会被前来寻梅追樱车潮整个塞爆。台湾3月之美，确实是可圈可点。